还有睡觉的时候我一定在唱歌。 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and on mountains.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on stormy seas. At Mandarin, I like to sing this. 至少有十年我不曾流泪。 Last song is Cantonese.明年今日别要再失眠，床褥都改变，如果有幸会面，或在同伴新婚的盛宴，惶惑地等待你出现。我们先每个队员讲一下吧。小狗就特别喜欢唱歌，然后他就会在基地我们训练的时候突然就会大声的喊，大声的唱，然后他也很腼腆。我很喜欢唱歌，但是我唱歌非常慢，平时应该就是跟队员们一起去唱歌，然后我就一般在旁边听，然后会自己哼吧，不会唱。我是不是你最疼爱的人？那我的话呢，我就跟小狗一样的，我特别喜欢唱歌，有时候他唱一句我就唱一句，这样。我是不是你最疼爱的人？你为什么不说话？聚在一起就很容易就开玩笑，就笑得很欢，就玩得很疯，这样。就我非常喜欢跟他们在一起。